Hello， 大家好，小刘的开箱又来啦。最近呢，我收到了不少礼物，然后就是也很开心，所以呢，现在我要给大家分享我拆礼物的快乐。哦，好重啊，是个大礼盒。这是个啥呀？为什么还有两个手套？哇，好高级啊，这个。哦，不要有指纹。哇，是我最爱的口红，家人们。女生的快乐就是买到一支喜欢的口红。看一下是不是我喜欢的颜色。就特别适合冬天，就是暖暖的那种颜色，就是我喜欢的颜色。我再四边盲选，哇，哎，我真的选到都是我喜欢的颜色哎，因为这个颜色的话，它是就是会显肤色，显得特别白。哇，他家的颜色都好好看啊，他家口红的颜色啊，这个就有点裸粉了。呜呼，我要把我的口红给收好了。好了，我们看下一个。哦，好像是香水，肖邦家的一个香水，这里面是这样的一个包装，这瓶子好漂亮，是一个柠檬黄的啊，它的香好像就是那个柠檬甜心香型的一个香水，有股淡淡的那种柠檬的香味，然后很清晰，然后很清爽的那种感觉很适合现在的季节。然后它里面还有一个小包装，这个就方便就是带出门，也不占位置。接下来是看到一个我特别熟悉的一个牌子，可糖家的美瞳，他家是我经常会买的，而且就是买的特别特别多，我家一堆。他这个盒子好有仪式感，你知道我如果这样打开，我还以为里面是吃的罐头，感觉要吃东西的感觉。这真的是罐头包装啊。哦，这个颜色也是我平时会带的耶，是它外面一框，外面一圈是灰的，里面一圈是棕的，这样看起来会有一点点，就是又自然，然后又有一点混血的感觉。这个我太懂了，我有很多这种类型，一对儿、两对儿、三对儿、四对儿、五对，一盒里面有五对，耶！太喜欢这个了，看下一个，家人们，就是我经常用的一个牌子，噔，巴黎卡诗家的。搞绕，品牌爸爸会送我，我就不买了。我还写着，写着刘谢宁，因为他家我真的很好用，就是我一直用他家的，就是什么洗发水啊，然后什么发膜啊、精油啊，我都有。秀发高光瓶，一个是经典的，一个是全新的，真的用就经常用，就是现在我的那个浴室就是好多空瓶都在那里了，我都没有丢。全新的一个秀发洗发瓶，跟我的洗牌挺大的。洗完头我就会这样，就是在发尾这样抹匀它。你看是不是亮了很多？我又看到一个大礼盒，纪梵希的。呵呵，这啥呀？天哪，真的是紫色，我最爱。我衣服也是紫色的，你看，真的太喜欢了。哎呀，谢谢谢谢品牌了，我太喜欢了这个颜色。我一定会背出去的，又是一个特别大的礼物。这是个冰箱，特别可爱，外表特别可爱。打开里面是这样的一个姿势，啊，下面还有一个小，它就是十度，十度，就是为了专门化妆品的，它温度只有十度，所以就是因为化那个护肤品嘛，就不能太冰。重要的环节来了，哇，这个是什么啊？哎呀，它会掉。不会掉吧？我看到它里，我也第一次打开。天哪！我跟你说，哎，我真的，你们估计不知道，我最喜欢的是樱桃。比如说有樱桃的什么饰品啊，什么我必会买。天啊！天哪！这还有个，好可爱呀！这什么？天哪！这我太喜欢了，这个真的，我跟你说，我真的我这个太喜欢，我真的很喜欢。哦，这是各种彩妆，这是睫毛夹，这是眼影，这是，这是个镜子。真的好可爱呀，真的好可爱。粉色，这是个眼影盘，逗死我的。哇，它里面的盒子好好看啊，家人们，太好看，我跟你说，太好看，颜色也好好看啊。哦，是我平时会用的颜色。哇，然后这也是个眼影，然后这是个睫毛膏。天，我真的，我跟你说，我太喜欢了，我太喜欢了，我要抱着睡觉了。谢谢花之小爸爸。
我真的太爱了，谢谢花之小甲的礼盒，我太爱了这两个镜子，我跟你说，真的我会随时带出门。好了，今天就是特别特别开心，因为今天的礼盒我都特别特别喜欢，我感觉今天就不用睡觉了，开心的。嗯哼，好了，那今天的小刘那个开箱视频就到这里了，然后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